大家好，我是私下疾风。昨天测试服体验下来，发现了2个 bug。第一个是火球不触发旋雷术，其他任何英雄的 F 技能都是能触发，就火男的火球无法触发，然后火男的大招能触发旋雷术这个 bug 也是需要修复一下。第二个就好玩了，月山破钢技可以无限触发铁心莲，介绍是每召唤12朵灵莲，破钢技可以召唤3发飞弹。月山破钢技就能一直触发，而且开局就能触发，不需要召唤12朵灵莲。然后其他英雄都不行只有月山可以，大家也可以去试一下。接下来是建议火男火球后的引爆音效，或者开大后的胡林打击，音效太大太吵。如果我调低打击音效，则其他招式就没声了，建议调整一下。然后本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，最后感谢各位的观看，告辞。